好，欢迎大家再一次来到 AYAYA Online。 无论你开机的时候是什么钟数，又或者在哪里，我们一样是很欢迎你。只要你带着一个敬畏的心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很欢迎你，和你一起来到敬拜。很快呢又过了一个礼拜了，今个礼拜呢似乎 BC 的疫情都挺稳定，希望呢一路会好转啦。希望呢起码在 BC 省呢迟些呢那些即是抗疫的措施呢会宽松一些啦。不过无论怎样都好，我们都是每一个人负我们的责任啦，我们个个都留在家啦，尽量是吧。咁因为我们留在家呢就可以帮到我们前线的医护人员的。咁我哋而家未去唱诗敬拜之前，我哋一齐低头祈祷。我哋有30秒嘅时间，俾你哋自己为自己为呢个崇拜嚟到祈祷。爱我们的天父，多谢你给机会我们能够一起来到崇拜。天父，求你宽恕我们的罪，如果在我们里面有罪阻隔了我们和你的关系，求你赦免我们，求你也帮助我们以后不要再犯罪。这段时间求你分别为圣，祈祷交托奉救主耶稣得胜的名，阿们。在刚刚过去的复活节，
大家有没有思考耶稣复活的真正意义呢？他的受死和复活对世人有什么影响呢？在这首诗歌《因他活着》，曾经激励过不少在困境甚至绝望入面的人。在今日我们面对疫症的时候，让我们透过这首诗歌《因他活着》去思想一下主耶稣活着所带来给我们的盼望。因主耶稣活着，我们能够面对明天。因主耶稣的活着，我们的生命充满盼望。让我们一同唱这首诗歌《因他活着》。
今日嘅講題咧係望在疫症蔓延時，望就係盼望嘅意思。所講嘅盼望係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嘅盼望。所以今日要分享嘅信息就係喺疫症仍然蔓延嘅時候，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嘅盼望。喺兩個星期前咧，我哋嘅講題係信在疫症蔓延時。當時我講過，我哋一定要相信耶稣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这个是一个事实。我们亦都要相信耶稣从死人当中复活是一个事实。这些事实非常重要，因为这些事实就是我们信仰的基础。如果这些不是事实，那我们所信的就是谎言，就是嘥气，没意义，没价值。你想想，如果耶稣没有死，上帝的救赎计划就不存在。如果耶稣没有从死人中间复活，我们将来亦都不会复活，我们亦都没有永生的盼望。用保罗的说话来讲，我们就真的比所有人都可怜了。如果没有复活，没有永生，我们不如就去吃吃喝喝，那就算了，横掂明天都死得了。但是事实上，耶稣已经从死里面复活，他的坟墓是空的。复活之后有超过500个人见过他，其中一个是生命180度改变的保罗。他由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变成一个到处传福音的人。而耶稣已经复活这个事实就证明了我们的信仰是真实，亦都證明了耶穌跟我們講的說話是可以相信的。他說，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 Amen。 如果你們試過在教會的 nursery 侍奉，你可能會記得每年的九月就是這些情景。有很多第一次來 nursery 的小朋友，他们的父母离开的时候，他们都会喊啊、叫啊，甚至会点地。通常父母都会安慰他们，跟他们说不用怕，爸爸妈妈很快就会回来接你了。不过在头两三个星期，很多的小朋友都是继续地喊。于是者过了几个星期了，小朋友开始接受父母的离开，就算喊都没那么大声，没那么久。为什么呢？侍奉人员对他们爱护有加， nursery 里面有很多好玩的玩具，当然是因素啦。但是更加重要的原因就是这些小朋友他们选择相信，相信父母是会回来接他们的。而这种的信心就转化成一个充满信心的盼望，去帮助他们能够耐心安心去等待爸爸妈妈回来接我。就是因为这个充满信心的盼望，小朋友可以忍受和父母短暂的分离，也都可以改变他们在等候父母回来的时候那些的行为表现。
哋又点呢？我哋作为主耶稣嘅门徒，我哋对主耶稣有冇呢一种充满信心嘅盼望呢？我哋系唔系仍然相信，仍然喺度等待有一日耶稣会翻嚟接我哋呢？而喺等候嘅过程里面，我哋有冇带住呢份嘅信心去过每一日呢？特别系我哋而家遇上呢个全球疫症大流行嘅时候，我哋又有冇可以带住一种喜乐嘅心嚟到度过呢个疫情仍在蔓延嘅日子呢？让我哋一起低头同心祈祷。爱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感谢你。虽然现在呢个疫情都仍然喺度，但多谢你保守我哋有平安有健康，可以一起参与这个AYAYA Online 的崇拜。天父，求你呢将这段时间分别为圣，无论我们在哪里，我们做着什么事，求你都给我们有一个敬畏你的心，知道呢我们是在这里敬拜你。主啊，将这段时间归回给你，一切的荣耀颂赞也都归回给你。我们祈祷交托奉救主耶稣的名，阿们。我们今天要看的经文主要是在彼得前书第一章三至七节。彼得前书是彼得在罗马写给分散在本都、加拉太、加帕多加、亚西亚、比推尼这些地方寄居的弟兄姊妹。这些地方是位于现在的土耳其西面和北面，形容这班弟兄姊妹是寄居的意思，是他们本来不是在那里住。那到底有什么事令到他们离开自己的家园，迁徙到去一个新的地方来到居住呢？经文是没有交代的。我们只知道这班弟兄姊妹当时正是经历一些困难，最有可能的是他们因为信仰的缘故被迫害，同时亦都可能是要适应新的环境，所以遇上一些困难。所以呢，彼得就写信去鼓励他们，提醒他们，就是在百般的试炼当中呢，仍然要坚守耶稣基督的信仰。现在呢，请大家呢和我一起大声地读出第三节至到第七节，好不好？我们一起，一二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是应当称重的，他照着自己的大怜悯，藉着耶稣基督从死人中复活，重生了我们，使我们有永活的盼望，可以得着不能扭坏、不能沾污、不能衰残、为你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就是你们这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人，得着预备在末世要显现的救恩。因此你们要喜乐，然而你们现今在各种试炼中或许暂时会难过，是要叫你们的信心经过试验，就比那被火炼过仍会扭坏的金子更宝贵，可以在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得着称赞、荣耀和尊贵。在第三节呢，彼得呢就说明了神和耶稣基督之间就是圣父和圣子的关系。他又说呢，我们是应当称重神的。为什么呢？原来呢，我们应当称重神是因为神怜悯了我们，而且为我们预备了救赎的计划。大家记不记得，我们都是罪人，我们犯罪得罪上帝，羞辱了我们的创造主，而罪的工价就是死，不单单是肉身上面的死，而且是灵魂永远的沉沦。所以呢，除非上帝宽恕我们的罪，我们的结局就是永远的沉沦。感谢主，神呢藉着耶稣基督从死人中复活，重生了我们。这个就是神的救赎计划。耶稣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面，为我们献上一次献上永远有效的赎罪祭。耶稣从死人中复活，证明了上帝已经接纳了他的献祭。重生了我们的意思
就是要给我们这班信耶稣的人有一个新的生命。这个是一个从上而来，从圣灵而生的新生命。就好像保罗所说的，我们要除去旧人，穿上新人，因为在基督里我们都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在这几节的经文里面，最宝贵的我们找到的应许，就是上帝藉着耶稣完成救恩，然后使我们有永活的盼望。永远的生命在人类犯罪堕落之后并不是我们应得的，要得着永生唯有相信耶稣，接受祂的救恩。只有当我们同神重新去建立关系，我们才能够永远住在神的国里面，享受永生的福乐。我们现在看看第四节，在第四节那里彼得就讲明，我们在接受基督救恩的同时，我们也都得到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那我们又要问一下，什么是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呢？我相信起码是有两样东西。第一，就是我们复活之后一个全新的身体。第二，就是因应我们在世界上活出的生命，上帝会给予我们的称赞、荣耀、尊贵和赏赐。首先我们讲一讲这个全新的身体。在这里彼得形容我们在天上的基业，就是我们在永恒里面拥有的，当然就包括了这个复活的身体。怎么形容它？他说不扭坏的，不能衰残的，意思是什么？不会老咯，不会病咯，不会死添，不能沾污，意思是什么？纯洁的咯，没杂质的咯，不会被人污染的咯。另外呢，亦有一段的经文是在哥林多前书第十五章，保罗亦讲到我们复活的身体，听下他怎么说。死人复活也是这样，所种的是必扭坏的，复活的是不扭坏的，所种的是卑贱的，复活的是荣耀的，所种的是软弱的，复活的是有能力的，所种的是属血气的身体，复活的是属灵的身体。这里一样是有一些形容的，不扭坏我们讲过就是不会老，不会病，不会死。为什么是荣耀的呢？因为它是属天的嘛，是从上而来的，满有神的荣耀的这个身体，所以是荣耀的。有能力的，哇，那这个就很多想象力了。你记不记得主耶稣复活了之后，在那个的密室里面呢，见那些门徒玛利亚走到他的空坟墓，告诉那些门徒听，主已经复活了，没人信，他们仍然是不信。但是就在整班门徒在一个房间里面在那里祈祷聚会的时候，耶稣突然间出现，就跟他们说，愿你们平安。圣经清楚讲着，所有的门是关了。所以耶稣复活的身体似乎是穿墙过壁的，可能真的不受这个空间的限制。这个身体也都可以好跟我们一样，记不记得在加利利湖边，是不是耶稣就生火，然后烧下鱼烧下饼，就跟那些门徒一起吃。原来这个身体也都可以吃东西。其实我们都不知道这个复活的身体做些什么其他的方面会超越了我们现在的血肉之躯，有些什么超能力，哇，真的很兴奋，我们拭目以待。但肯定这个是一个有能力的身体。还有是属灵的，属灵的就是相对于属血气，不是属血气的，是属神的，从神而来属灵的。第三段呢，有关复活的身体的经文呢，是在启示录第21章，约翰是这样说的，他说他要抹去他们的一切眼泪，不再有死亡，也不再有悲哀、哭号、痛苦，因为先前的事都过去了。这段的说话呢，是约翰形容神在永恒里面
預備的新天新地，裡面再沒有死亡，一切的痛苦都不會再有。如果我們綜合以上這三段的經文，我們就會發現在新天新地裡面，我們會擁有一個全新的身體，就是和耶穌一樣，一個復活的身體，一個滿有榮耀、滿有能力，而且能夠活到永永遠遠的身體。聽到這裡，你有沒有少少興奮呢？我已經很興奮了。如果你呢現在是年青力壯，身體又很健康，你未必明白為什麼我這麼興奮。不過呢，如果你呢年紀比我還要大，健康是媽媽的，那你現在呢可能是比我更加興奮。你想像一下，你擁有一個永遠都不會衰殘的身體，你呢活在一個呢零污染、靚到呢不能想像、不能形容的新天新地裏面，而且主宰管理這裡的地方的不是Trudeau的自由黨，不是林鄭的香港政府，更加不是中國共產黨，而是那位公平如大水滾滾、公義如江河滔滔的上帝，還有主耶穌基督和聖靈常伴左右。當然你亦都會見到和你一起蒙恩得救的親人朋友，還有列宣家的弟兄姊妹，是不是很開心呢？我想起都很開心，想起就要笑，笑到停不了。第二呢，就是上帝給我們的稱讚、榮耀、尊貴和賞賜。我們會看三段的經文，第一段呢是在這一章的第七節，彼得這樣說，他說如果我們的信心能夠勝過試驗，在耶穌基督顯現的時候，我們就會得著稱讚、榮耀和尊貴。第二段的經文呢是在馬太福音第25章，耶穌呢講到良善忠心的仆人，當然還有一個惡仆的。大家都記得了，在個比喻裏面呢，那個主人有三個仆人，在主人離開的時候呢，他分別將30,000元、12,000元和6,000元交給三個仆人，這個是新譯本的計算方法。那個領到30,000元的呢，他去做生意賺多30,000元，那個領到12,000元一樣都賺了12,000元回來，只有那個領到6,000元的呢，他將那些錢埋在一個地那裡，那我們不說他了，他被耶穌罵了。當主人回來的時候呢，重點我想看這裡，當主人回來的時候，對著那兩個做得好的仆人，主人怎麼說呢？他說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啊，你作得好，你既然在不多的事上忠心，我要派你管理許多的事，進來享受你主人的快樂吧。好，還有第三段，第三段是在哥林多前書第三章，保羅這樣說，他說如果有人用金、銀、寶石、草、木和階在這根基上建造，各人的工程將會必然顯露，因為那日子必把它顯明出來，有火要把它顯露出來，那火要考驗各人的工程是怎樣的。如果有人在這根基上建造的工程存得住，他就要得到賞賜。如果有人的工程被燒毀，他就要受虧損，自己卻要得救，只是像從火裡經過一樣。如果我們綜合以上的三段經文，我們就會發現，我們所相信的上帝不單止是一位愛我們、拯救我們的上帝，祂還是一位願意給機會我們去參與祂的事工的神。主耶穌渴望我們會跟隨祂、效法祂，全人的投入天國的服事裡面，成為祂良善、忠心的仆人。所以從我們決志那一刻，直至到我們離開世界，或者耶穌再回來那一刻，在這兩刻的時間的中間，我們所做的一切就會決定將來我們站在上帝的面前，
我哋会唔会得着称赞？我哋会唔会得着赏赐？我哋而家讲第五节。之前第四节咧就提到天上嘅基业，我哋亦都解释咗。喺第五节咧就提到救恩。其实天上嘅基业同埋救恩咧都系如出一辙，因为如果你得到救恩，你就会得到天上嘅基业。如果你要得到天上的基业，你就一定要得到救恩。不过呢，在第五节呢就给了我们一个很大的鼓励，因为神说呢，他会用他的能力去保守所有相信耶稣的人，要他们得着预备在末世要显现的救恩。那什么是在末世要显现的救恩呢？不是我们信了耶稣的我们已经得到救恩了，对。不过呢，是无论我们讲的是这个救恩 是救恩，或者是我们讲的天上的基业，这个都是将来的。这个救恩譬如就是说真的去具体化的时候，就是有我们的永生。那这些呢都是要耶稣基督回来了，在末世的时候回来了才会成就。所以在这里就讲这个是在末世要显现的救恩的意思，就是这样。好了，我们去到第六第七节，最后的两节了。咁喺第六节一开始嘅时间咧，彼得就话咯：，因此你们要喜乐。因此咧就是一个连接词嚟嘅，意思就系话，因为之前讲过呢啲嘢，所以而家就点啦。咁其实喺呢度咧，意思就系、是、因为咧，之前喺第三节至到第五节所提及嘅嗰啲好正斗嘅嘢咧，我哋头先讲咗啦，完全系上帝咧白白咁赐俾我哋嘅恩典，所以咧我哋就要喜乐啦，系咪？神为我们预备的实在是超乎我们所想所求的。因为呢他怜悯我们，我们得到救赎，我们得到永生，这些都不是我们配得的，我们真的呢开心都来不及。但是呢彼得呢北风一转，就讲到呢原来收信的那些弟兄姊妹呢现在呢是正 是活在各种的试炼当中。他们是经历着患难，是受着苦的。开始的时候我们都讲过了，我们都不知道他们面对的试炼是什么来的，是不是？但是呢彼得对他们的劝勉是非常清楚的。在第七节他这样讲的，他说这些试炼呢是要叫你们的信心经过试验，就好比呢被火炼过仍然会扭坏的金子呢就更加宝贵。所以呢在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得着什么称赞、荣耀和尊贵。其实在这里呢，彼得呢是向他们发出这个邀请，邀请他们呢 从另外一个角度呢去看试炼。我相信大部分人呢包括我都不喜欢试炼，因为试炼呢很多时候都包含了受苦这个元素。所以彼得也都说的，在他们的试炼当中或者会感觉到难过啊、忧愁啊，但是彼得呢鼓励他们要坚持，要凭信心呢胜过这些试炼，因为在胜过之后呢，他们在主耶稣里面的信心呢就比精金更加宝贵。今日我想问我们和全世界的基督徒，是不是都好像这一班的弟兄姊妹一样经历着一些试炼呢？这个 pandemic 来到现在已经有几个月的时间，我们都不知道它几时会完。我们只知道有210个国家和地区爆发了疫症，感染的人数已经超过272万，而死亡的人数也都超过19万。基督徒一样会染病，其中有些人会好翻，但是也都有些人会死。疫症对全世界的经济都造成很大的打击，很多公司、很多家庭都出现经济问题，全世界的医疗系统都好像打紧仗，大家都担心我们的前线医护人员撑不撑得住的。人和人之间也都会因为各种的防疫措施令到我们不能够自由自在地去相见。在这个大环境里面，绝大部分的人都要面对不同程度上面的困难，甚至生离死别的伤痛。
用彼得的说话来讲，我们确实是落在各种的试炼当中，经历着不同的苦难。既然是这样，我们应该怎样去面对我们这些困境呢？以下呢，我会同大家睇五段的经文，希望可以帮助大家从多方面去思考这个问题。首先是在哥林多后书第四章八至九节，那里呢保罗这么讲，他说：我们虽然四面受压，却没有压碎，心里作难，却不至绝望，受到迫害，却没有被丢弃，打倒了，却不至死亡。我相信我们首先要明白，受苦从来都是在基督徒生命里面一个不可或缺的组成部分。只要很简单，我们行事为人，坚持我们的信仰原则，很容易很快我们就会受苦。因为呢，在这个荒谬邪恶的世界里面，基督徒受亏损、受逼迫是很平常的事。所以呢，我们应该很平常的以平常心去看待这些的苦难。这个是第一个的态度或者方法。第二段的经文在哥林多前书第十章第十三节，保罗是这样说的，他说：你们所受的试探，无非是人受得起的，神是信实的，他必不容许你们受试探过于你们承受得起的，而且在受试探的时候，必定给你们开一条出路，使你们能忍受得住。其实呢，在原文呢，试探和试炼其实是一个字来的。我们要明白呢，上帝容许我们经历这些的试炼或者试探呢，都是我们能够承受的。其实这个呢，是一个非常之宝贝的应许的。我们必须要用信心来到接受。因为呢，如果我们觉得我们在一个试探或者一个试炼里面，我们觉得我们承受不住了，我们顶不顺了，我们想了，我们想起这节经文，我们就可以用这节经文来向上帝呼求：主啊，你说过我要遇到的试炼，我的试探一定是我承受得起，我现在不行，求你加能赐力给我捱过它，求他赐下足够的恩典去胜过这个试探。这个是第二个态度或者方法。第三段的经文呢，在罗马书八章三十二节，保罗这样说，他说：他连自己的儿子都舍得为我们众人把他交出来，难道不也把万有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保罗在这里的推论是非常合理的。如果上帝连最痛爱、最珍惜的独生子都舍得赐给我们，我们还有什么理由去质疑上帝对我们的爱呢？所以就算我们落在百般的试炼当中，就算我们内心有几大的挣扎，就算魔鬼来引诱我们去质疑上帝对我们的爱，我们仍然要坚定地相信上帝没有忘记我们的痛苦，上帝仍然爱我们。第四段的经文呢，在罗马书第八章第二十八节，保罗这么说：我们知道为了爱神的人，就是按他旨意蒙召的人的益处，万事都一同效力。这个是新译本。在基督徒的生命里面呢，是没有意外的，因为我们的一生呢，都是在神的手里面，所发生的一切事在我们的身上都是有祂的美意，而且我们要相信万事都互相效力，是叫爱神的人得着益处。这一个呢，我们可以相信，我们可以倚靠的应许。所以又是这样了，就算我们在百般的试炼里面，在极大的困难当中，我们仍然要相信有神的美意在里面，而这些的苦难是对我们有益的。去到最后了，第五段的经文就翻回来今天我们拣选的彼得前书，我们会讲回第三节
至到第六節頭半節，我都讀一次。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神是應當稱頌的，他照著自己的大憐憫，藉著耶穌基督從死人中復活，重生了我們，使我們有永活的盼望，可以得著不能朽壞、不能玷污、不能衰殘，為你們存留在天上的基業，就是你們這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人，得著預備在末世要顯現的救恩。因此你們要喜樂。哈利路亞，正。剛才我都講了一次，當我們想像一下，在永恆裡面，在新天新地裡面，我們得到的一切的好處，一切的祝福，笑不掩，笑不停嘴。其實這個是最後也是最重要的一個學習。之前我們看過四段經文，如果那四種方法都幫不到我們去面對我們的困難，如果之前那四種方法都不能夠幫助我們釋懷的話，最後呢我們是要回來這一段的經文。為什麼？剛才我都說過，在新天新地裡面，我們將會擁有的一切都是神的恩典白白的给我们，不是我们配得的。如果我们可以从一个永恒的角度去看回我们今生的事情，那现在所受的苦楚都会变成很短暂，都会变成微不足道。虽然在今生我们仍然有试炼、有痛苦、有难过的时候，但是相对于我们在永恒里面要得着的一切丰盛，这一生的难处就变得可以忍受。我这样讲，我说要这样想，不是一个阿 Q 精神脱离现实，刚刚相反，我这样想是要改变我们生命里面最重要的价值观。到底我们应该看重天上的事，抑或看重地上的事？到底我们应该用永恒的角度去看事物，抑或是用今生的角度去看事物？这个是一个选择，一个正确的选择就可以帮助我们释怀，帮助我们去忍受不能够忍受的伤痛，帮助我们在最痛苦最艰难的日子仍然在耶稣基督里面有盼望。在結束的時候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位基督徒的故事，他的名字就是 Dietrich Bonhoeffer， 潘霍華牧師。潘霍華牧師呢在1906年生於德國，他的外公呢做過德國皇帝威廉二世的牧師，他的爸爸是德國精神學方面的權威。他至少在音樂、文學和體育方面都表現得很出色。在1920年14歲的時候就立志奉獻一生去研究神學，在1927年21歲的時候就取得神學博士學位，1930年24歲開始在柏林大學出任系統神學的講師，在1933年27歲的時候就開始抨擊希特拉的宗教政策，在1935年29歲就成為反對希特拉的教會聯盟其中一位的領袖，1936年30歲因為政治的原因被逐出柏林大學，喪失了大學終身的教職，1939年33歲他在美國向德國宣戰之前一個月被邀請前往美國紐約協和神學院教書，但是在那裡26日之後就決定回到德國繼續和教會聯盟為真理發聲對抗希特拉，之後他參與了暗殺希特拉的計劃。1943年1月他和女朋友瑪利亞訂婚，同年4月就被捕入獄。1944年的10月
初朋友咧為佢設計咗一個逃獄嘅計劃，但係咧佢因為擔心連累家人，所以放棄咗。佢喺獄中咧，先後寫咗九首嘅詩，從監獄咧寄俾未婚妻同埋媽媽。1944年底，佢寫完咗最後一首詩，個名叫做《所有美善力量》。一陣咧，我哋嘅敬拜隊咧係會唱呢首歌作為回應詩，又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啲歌詞。在同年的12月28日，他寫信給媽媽，他這樣說，他說：親愛的媽媽，我想你和爸爸都知道，我心裡面不停地想念你們，我為你們在過去的一年當中送來我囚室的愛，感謝你們，是因為你們的愛使到每一天都更加容易忍受。在1940年1月17日，潘牧師寫信給父母，他說：最近這兩年告訴我，我們所經歷的一切是幾咁微不足道，然而每一天都有成千上萬的人失去他們所有的一切，只要我想到這一點，我們就知道我們沒有權說什麼是屬於我們的。1940年，就在希特拉自殺德國宣道投降之前的3個星期，潘牧師在德國的浮生堡集中營被希特拉以絞刑處死。在宣道之前，他這樣說：這就是終局，但在我卻是生命的開始。如果有一個人可以對名利無動於衷，可以不顧自己性命的安危，情願放棄追求家庭幸福的夢想，仍然堅持去守護真理，對抗邪惡，勇敢地站在真正跟從耶穌基督的教會的最前線，為真理、為公義發聲，向邪惡說不，這個人一定是一個用永恆角度去看事物的人。沒錯，對全世界來說，這個人的死就是他的終局，但是對這個人來說，他永恆的生命才剛剛開始。讓我們一起祈禱。天父，我們再一次多謝你，因為在這些時間裡面，有時我們的腦都很實，想不通，有很多事情，很多困難我們要解決，我們覺得沒有能力，我們很混亂。最大的問題就是我們都不知道這個疫症會 last 多久，還有多少這些這樣的日子，或者我們一方面是適應著，但是另一方面的我們很向往以前那些無拘無束的生活，但我們也都知道，在這些情況，我們可以做的是靜下來，然後想一下，在這些事情裡面，你自己的心意是怎樣，而在這些時間裡面，你又想我們怎樣回應這個情況。主求你給我們有智慧，也都給我們有勇氣，去做你心歡喜的事。祈禱交託，奉救主耶穌的名，阿門。望你眷顾恩。
好感謝主咧，好快我哋又完成咗呢一個嘅崇拜啦。咁下一個禮拜咧，我哋會有 Pastor Simon 李牧師咧喺我哋當中證道。咁喺五六月咧，我哋有一個新嘅書卷，我哋會睇耶利米哀歌啊。咁下一個禮拜啊，李牧師咧就會同我哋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咁另外咧就下一個禮拜咧係每一個月嘅頭一個星期，所以咧喺8:30嘅時候咧。我哋會有AYAYA嘅祈禱會，係青年人嘅祈禱會，咁希望咧大家都能夠預留時間嚟到參加。咁好啦，而家咧請大家低頭，我哋憑信心咧領受祝福。願嗰位慈愛嘅神保守我哋喺呢個疫症裏邊能夠健康，亦都保守我哋喺呢個疫症裏邊。无论遇到咩困难，我哋仍然喺耶稣基督里边有盼望。又愿我主耶稣基督嘅恩惠、上帝嘅慈爱、圣灵嘅感动，常与我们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
you.